紧收吧，会不会把翡翠吹走了？哦，天哪！哇！我给大家看一个很顶的无饰牌哦，昨天看到的。戴吗？好看不灵不灵是？我戴不好看。你戴可能更好看。好看。我一直都说皮肤比较黑的话，可能特别衬绿色哦。这个无饰牌给大家看一下，你们记不记得我之前有在就是另一个档口货主那里谈了一个35万的无饰牌，然后这个就是它的一个升级版啊，升级版就是很多姐姐们会说想要这样的无饰牌，顶一点的，种色好一点的，个头大一点的。如果你想要厚一点、大一点，那就不是说咱们平时能够看得到的7位数的东西，可能就是6.5亿的东西啊。这个梗过不去了，动不动你要厚6.5亿啊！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，档口货主这丢下几千万的东西就跑了，给我去拿货去了啊！哇塞，这个，先换一换。我发现蜡色系的东西其实还蛮难拍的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上身的一个效果。哇，这个尺寸，这个种水，这个颜色，堪称是黄金比例，完美的了。好美啊！这个大家记不记得？就是去年还是前年有拍了一个满绿的玻璃种的无饰牌，然后是拍了过1000万的。但是你们看一下这个。这个虽然没有那个厚啊，但是我觉得日常的话是完全够用了，很干净。当然它不是说干净的一点棉丝都没有，它还是会有一些色跟翡翠的特性啊。纹裂的话都是没有的，跟咱们谈的几10万的话是完全不一样的。这个的话是要7位数了啊。我给大家开盖看一下这个，看货主不在，我可以夸一夸货啊。货主在的话，咱们要不能太夸货了。但是好的东西没办法，开大天窗的，它透灯一看的话是有棉丝色根的，而不是说像有些微料，它在光下的话很漂亮，但是在就是暗光底下的话，它就会非常暗。但这个是完全不会的啊，这个完全不发黑不发暗，而且是那种属于偏洋绿色系，就是有黄味的蜡洋绿色系的东西啊，很高级的颜色。我觉得视频当中很难拍出它的1/10的美感。我看一下，卡一下尺寸，这个是37.1的，29.7，厚度是在一个，你看它的厚度的话，如果加上它镶嵌里面的厚度的话，可能也就是在3点几的一个厚度，它的厚度不是特别厚，因为像种水好的无饰牌的话，它有这个种色很难得了，它不可能再厚了，再厚那可能就上千万了。我给大家拿一个无饰牌对比一下，这个无饰牌也很顶，但是你看它的种色跟这个完全没有办法比啊。你看两个的感觉的话是完全不一样的，这个种水的话应该算是一个高冰波了，然后这个的话就算一个冰到糯冰之间啊，冰到糯冰之间，然后它的两个都是开大天窗的，然后这个是属于蜡色系的，然后这个是属于蜡洋绿色系。为什么差一个字呢？一个是蜡洋绿，一个是蜡色。因为蜡色的东西的话，它的颜色是比较蜡高级，但是缺少一点黄味。然后这个的黄味的话是非常足的，它不仅有种水，又有黄味，又有洋色的话，就是很难得哦。所以说你们一对比就能看得到，种水弱一点的话，它的厚度又会厚一些，所以也能够理解啊。这两块无饰牌分别什么价？就是几百个 W 啊，几百个 W， 反正就不说具体几百个 W， 反正咱们就谈就行了啊。这种东西，这种东西在市场上也是非常少的哦，很少，应该基本上说，这两个太美了。两个感觉不同吧，一个是适合男士，一个适合我觉得女士更多一点啊，两个感觉是不一样的。你要不上身看一下？都可以的，好的。上次我们上身那个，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那个水滴的大耳坠，还有一对别人刚拿走。之前他上身的时候，人家都说这个货主好美啊！哇塞，你看，其实这个男士女士戴都很好看啊。但是我觉得这个更适合男士戴，因为它上面的话会有一个什么那种仿古的纹路雕刻啊。然后这个上身感觉一下，好像今天的衣服不是特别衬色哦。对，是衬的。女士的话肯定是带这种洋绿色系的，带黄味的色系会更高级一些啊。我们刚看到那个水滴又被一个缅甸人拿过去了，就是他们家的货的话，那种带色系的、高色系的就非常多，而且出的也非常快。我们上次看的那个大水滴耳钉应该记得吧？那个已经出掉了，那个是出掉了啊，太快了这个。然后我们刚刚看的那个就是类
类似于这个，我给大家放个小漏啊，因为这个是我们昨天谈下来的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是8800谈下来的一对小耳坠，它和这个色还挺像的，实物和这个色还挺像的。它就是属于当时是怎么说来着？是你们有一份大料试色，是不是？大料试色，它本来有一份原材料是要考虑切无饰牌还是切什么东西，然后他们先切了一个小吊坠出来，然后感受一下这个颜色到底好不好，色会不会出来哦。所以他们切了一对这个小吊坠，真的是价格随便卖的，镶嵌出来这个都没有封底色，没有封紫色哦，8000多。要不你这个上耳一下，这个应该是能试出来。你能上吗？我吗？我来吧。这个指甲不太好弄，做不了精细活。太长了，我看一下啊。我就怕我戴起来没有你好看。没有你好上镜，你脸小小的。你脸也很小啊。美女商业互吹，来我看一下啊。我觉得这个日常戴是真的很合适，因为它是属于100万级的料子的一个小边角料，磨出来试色的东西，所以它真的是随便打的。这种东西，你们哪怕去随便做一个戒指，我给你们看一下，就做那种小皇冠的戒指，我跟你们说，现在市场上都得卖到大千到1万多哦。这种小皇冠的戒指，哇，起腰封了！天哪！哇，好危险啊！龙卷风呢？哦，龙卷风来了，我都没有看吹过那么大的风。有这么大的风，真的很少很少，真的很少。在我们边境地区有这么大的风，好难得。哎，你们赶紧收吧，赶紧收吧，会不会把翡翠吹走了？哦，天哪！哇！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你应该刚刚把那个应该就拍出来。哦，拍到了。帐篷给吹走了，拍到了，拍到了。天哪！太可怕了，太可怕了！赶紧回家，你们赶紧收，赶紧收，等一下别把翡翠吹跑了，真的。等一下风太大了，等一下我估计晚上都播不了了，我跟你说。你别跑啊你！像这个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就是这两个算是一个色系的，这个也算是给大家放的小漏，所以说大家每一期都要蹲我的视频，可能时不时都会有小惊喜、小漏品等待大家哦。